苗栗县通宵镇柏沙台妈祖婆，我去北港正向嘅法通，安算好日，也就是十月半夜就爱起家嘅，一排总共有九日半夜，上嘅大概有76,300人报名，也是创下嘅历史新高。因为一下限是防疫期间，古所庙方就呼吁讲，去参加嘅人呢，所以咪爱带好来，咪爱注意自家抗天干地。怎会讲防疫又防唔到嘅蔬菜？基建200年历史以上的柏沙屯妈祖进香法通，当年都想到众多信众参加。去年虽然受到疫情影响，初审进香的法通暂后举办，还是有54,000人参加。今年参加人数还是一下增加到76,000人。庙方咪呼吁信众照得防疫相关做法来做。我们是遵照中央疫情中心的指示哈，伫加班的部分，我们分流啊，尽量来往便当啊，所以阮伫进行的中间啊，建议啊，菜市无妨扔脚卡安尼啊，啊沿途阮叫因尽量戴口罩哈，来全程戴口罩。庙方讲，今日行到云林北港朝天宫进香，全场九日半夜，没有经过一度汗水淹湿。虽然台盐公司赞助1,000箱的水用水，不过心中还讲加偏少条，可能要拄到条问题。欠水的部分是可能去行到人邻街，要讲照便所还是啥物，这部分吼是较艰苦的单啊，但是这是尽量啦，因为乡镇卡要去照便所，这着爱去甲人邻街。较好嘴讲参详安尼啊。虽然哦、喔，天不降甘霖啊，但是台盐哦、喔、赞助了很多的那个我们的最优质的包装水哦、喔，我们的生泽水，也给各信徒哦、喔、在沿路上哦、喔、有享用我们的那个包装水。没有想到那么多啦。不会啦，妈祖会保护啦。对啊。妈祖会保护，放心，我好跟好几年了，阿妈会保庇啦。柏沙屯妈祖进香，安顺十一半夜起家出发，16去到北港十九转强，同综合医院密诊的80人以上的医疗志工团，负责提供医疗服务，希望法通圆满顺遂。下个新闻，杨英龙、苗栗报道。